迪迪的，王迪的是吧 ？OK， 那就顺势，对，让我们来念一下王迪的粉丝给迪迪写的，来麦给他一支。我的头发都笑乱了，我看你是笑出汗，你知道吗？这个名字有点难，掉入奶罐罐的猫是，此时的心情真的真的真的难以用语言表达。这几天都心，这几天都心呐、啊，终于安下来了、啊，这几天都熬夜的值了。迪迪你太棒了，这份成绩你值得的。接下来一起走花路吧，我们会陪你一直走，一起走，然后成为你最坚实的后盾，是爱你永远。哇、wow ，谢谢你，迪迪的粉丝叫什么？真挚，迪迪的粉丝我没起名呢，你还没起，你要今天给自己的粉丝起个名吗？以后再起，好严谨，那就是粉丝朋友是吧？对，那谢谢他们，对，谢谢你们，然后会继续努力，然后不会让你们失望的。对，谢谢，谢谢，谢谢迪迪。那接下来我们还要对，那收着收着，回去裱框。对，来，然后下一个。AJ， 其实也不用抽了，就是好，下一个 AJ 来宇宙 ，AJ 来麦。还往里面，很长。这个是要照前面也念出来，念往这边来一点。好，@平头小哥。TOR 赖玉哲 AJ 宝贝加油，我真的超级超级喜欢你，你是第一个让我有勇气追到现场的，也是因为你对粉丝的温柔让我一次又一次的去见你。决赛的时候你们真的很棒，闪电优班是最棒的，喜欢闪电优班的每一个人，因为每一个人都很好，能成为你们的粉丝我真的很骄傲，永远的闪电优班，加油加油加油。 AJ 的粉丝叫什么？平头小哥，该不会是轩哥写给我的吧？没有没有啊，我说你的粉丝叫什么名字？我没有取，我已经把那边我刚跟他说，我说我已经把那些粉丝写到现场。轩哥写给我的。 OK，对，那你有什么要对粉丝说的话吗？谢谢你们喜欢闪电优班，你们喜欢闪电优班，我就会很开心，因为闪电优班就是真的是我很好的一个回忆，我很喜欢的一个班级。OK， 现在还想哭吗？不会，不会。哎，我那天，但是他现在说不哭，但是看了节目就会哭，又会哭，所以一定记着六点要看《以团之名》，对对对，好吧，去优酷看《以团之名》，没错，六点一定要收看《以团之名》，好，不会让你们失望的。我们在发那个跟 AJ 一起哭，我们在发那个微博故事，然后看他自己在看节目有没有在哭，嗯、因为六点的时候我们都会观看，所以你要跟我们全部人一起守着看，要一起看， okay， 好吗？好 ，OK， 谢谢 AJ， 谢谢，来下一位，下一个，剩几位啊？四位，好五位，来来。本场最恐怖 MC 龚延修、是我的吗？是你的。哎呦，那我帮你拿，来来来，我看一下，我还蛮好奇里面会是延修的粉丝叫什么。他们有人取叫含羞草，含羞啊，还不错。来来、这个是这个名不太好念，好像这个叫 Praying， 然后想摸你的喉结，想在你的鼻梁上滑滑梯，想看你眼里的星辰大海，一路走过风雨是为了奔向更好的自己。龚延修之后也请继续狂奔呀。请问 Praying 是你吗？你想要摸我的喉结，你觉得我疯了吗？你觉得我疯了？其实我在网络上面有看到这个那个这个粉丝给我的对情话，因为他们超喜欢就是这种类似文言文，可是又不是文言文的话，就是我自己也不是看得很懂，然后就是谢谢你们的文笔那么好，就很好理解啊。想在你的鼻子上滑滑梯，你先躺下来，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在鼻子上滑滑梯。来，你坐。就是一想下去，让你去重造一个鼻子。好，就是谢谢，我其实也特别谢谢他们，就是在节目的时候，每天半夜都为我疯狂的打头，然后就是辛苦你们了这样，然后谢谢。好， okay。 谢谢延修和延修的粉丝。来，然后最后三个，哎，还有最后四个，最后四个。是不是有三个还那个、对，他们三位还在那个。好，让我们欢迎彤彤。彤彤彤彤睡着了，不能
能睡啊，还想 love yourself 的歌词啊。来来来来，这边这边，我们过来中间吧。没事没事，过来。at 有场恋爱我想跟你谈，很高兴在这个节目遇见了更好的杨童，从变形记到现在，我很荣幸的见证了你的一路成长，给你小心心，然后杨童，以后的路梧桐会一直陪你走下去的，我们一起奋斗，一起努力，一起变成更好的人，加油，然后又是给你小心心 at 杨童。 OK，给你小心心，要对粉丝说些什么吗？他是要你小心还是给你小心心？应该是一个表情包，一个表情，然后这里没打出来，然后就说，谢谢大家一路以来的陪伴，然后，今天北京天真的是很冷，然后希望大家不要感冒了，然后多穿一点衣服，然后谢谢大家。那可是如果多穿衣服的话，你成都的粉丝怎么办？成都的粉丝，对，他们很热吧？应该，成都应该也会很冷啊？是吗？哦，反正贵州应该今年冷。本来想刁难一下杨童，好好好，那就谢谢杨童和杨童的粉丝，谢谢。OK， 来最后三位，好，就是刚刚那三位，那三位哦，你们变回来我有点不适应突然。好，你们谁想要先？哦，萝莉先吧，那就浩莲。浩莲先来。浩莲，你知道你有一个疯狂的粉丝，刚才来到了现场，紫色头发，然后过来了以后走秀什么的，然后说他是张浩莲。对对，冒充你。我刚刚也看到，我觉得他好美。没有，真的没有，相信我，真的。可以你有出去以后，你看截图，你知道有多恐怖？我不想看。好，来，这是粉丝给你写的信。哦。再拿个麦。怎么一直举麦？我要说什么？你就念，对，照着念，看到字就念。来自今夜星辰也暗淡星辰，李星辰写。然后他就艾特我，就说实力派的张浩莲小哥哥，看看我这个跟你同年同月同日生的老母亲吧。呐喊，你每一次的演出舞台我都会反复看好多遍，真的太帅了，跳舞好厉害，一男的节目也到了尾声，我是你笑什么？以为你要笑，我相信你一定取得了一个好成绩，之后的路我会一直陪你走下去，会一直支持你的，希望你天天开心，祝你前程似锦，给你小星星。 OK， 浩莲的粉丝叫什么？叫今夜星辰也暗淡。不是，我说你的粉丝名，你的粉丝名吗？还不确定，其实还不确定吗？没有公开的那种啊。那你要抓紧帮他们取一个名字。抓紧啊！我觉得不是现在吧，等我要真正的就过了发布会以后，我觉得应该是快有了。OK， 好的。那你要对粉丝说些什么吗？就是。我觉得好像彩虹屁啊，但是就谢谢粉丝给我的信，然后我也会一直努力的，谢谢大家一直陪伴，谢谢。好的，谢谢浩莲。最真诚的举动。OK， 好，下一个，最后一个，来倒数第二个，钟莹，钟莹刚才有个朋克女孩，你的粉丝，怎么我现在看钟莹好不习惯？那个真的好好笑。我觉得刚好是因为她今天穿这身衣服，对，因为刚好你穿这个配那个头发超朋克，我的妈呀！你说谁？就是刚才来演播录制中有个事故，一个女孩冲进来开始疯狂甩头，也不知道为什么，也不知道为什么这里的保安没有把她拦住。好 ，OK， 来，哇，这个怎么念？等等 ，Kiko， 等等 Kiko， 莹莹宝贝，我是动物园里的老虎饲养员，我养的是全世界最漂亮的那只小老虎。小老虎每天都要开开心心生龙活虎，最后要恭喜我的小老虎这个春天在无锡顺利出道，我爱你钟莹。哇，还以为是真的，我以为真的是你的粉丝是养老虎，我还说好酷哦，养老虎吓我一跳。你知道他是谁吗？不知道。不知道，谢谢。 okay， 那你有对粉丝要说的话吗？谢谢一路上这样子陪我，然后经历了很多挫折啊，然后到了现在了，是今天还是明天是我们出道的日子？今天对，今天算是我们新风暴出道的日子。对，然后
未来的路上也会好好的加油，然后谢谢你们的支持。好，谢谢钟颖，谢谢粉丝。来，最后一位压轴，最后一位是谁呢？我们最漂亮的，他自己站出来了。好了，没有悬念。OK， 最后一个新轮的粉丝。怎么你把假发拿下来也很漂亮？哎，对你真的是是吧？突然看他的五官有一丝羡慕哎。刚刚那个是我姐姐，哦、是吗？你姐姐，妹妹吧？是我。来来，这个叫苏勋伦，轻轻播撩拨了我的心弦。他说：“恭喜伦伦出道，感谢在最美的年华里遇见了你，因为有你，我的生活便多了几分乐趣。你好像我的光芒与热望，看着你一步步成长，成为今天优秀的你，真的好骄傲。”2018年12月10日，不知不觉中已经100多天，承蒙爱上你，够我骄傲好多年。未来还有很多很多，一起走花路吧。愿前程似锦，做最好的自己。然后艾特罗。OK OK， 谢谢勋伦的粉丝，有什么要对粉丝说的？这位粉丝我好像我也看过。你看过他？就是。也很感谢的大家这样努力的帮我投票也好打板也好，对，才有了今天的我。然后以后呢也不会让大家失望的，对，谢谢大家。好的，好，谢谢勋伦。我想应该都要谢谢就是在场跟所有以团之名的粉丝，就是关注以团之名的粉丝，然后就是谢谢他们在这几个月来然后花那么多时间跟心思在打头上或是在看正片上面、或是在给我们留言上面，就是辛苦你们，然后也非常谢谢你们，然后我觉得我们可以大家一起跟他们说一声谢谢跟辛苦了。来，我们跟镜头说一下，辛苦啦，辛苦啦，谢谢。OK。